大家好，这是一个求偶视频。这个视频我不太希望人类看到，麻烦屏幕前的你把手机转交给您的猫猫，谢谢。然后我先介绍一下各猫情况。本猫是19后，目前是2岁半，希望19前的老猫咪就不要联系我了，只考虑20后的。现在是橘猫戏剧学院研2，主攻专业是假猫摆拍方向。身高的话中等偏高，不到1米，体重4.65公斤，标准匀称型，头颅大小形态正常。我有12块腹肌，当然毛发比较浓密，你可能看不到。我的牙齿和指甲都是全品，无病无险，品相干净又卫生。接下来说说我的优点，主要有3个。第一的话，我半年左右就洗一次澡，所以的话我就很香，这是我的一个很大优点。那些1年2年洗一次的猫就不要联系我了。然后第2个优点是作息规律，我吃饭规律，睡觉规律，我不太喜欢熬日。如果你是一个喜欢在白天蹦迪的小野猫的话，那么我们可能不太合适。第3，我每天都有在健身，所以打架方面比较厉害，可以保护你。咱们在一起之后呢，也不需要你来养我，甚至我可以接济一下你，反正都有铲屎官的，咱们每天玩自己的就行。我的缺点就是有点掉毛，到了冬天情况可能会好一点，希望你不要介意。但我的身体除少了2颗蛋以外，一直很健康。现在不是流行丁克吗？我想应该也不是什么大问题。我的择偶标准是母猫，希望你是一个拉屎用右手埋的猫，因为左手埋的不干净。在相貌方面我没有太多的要求，最好是橘猫，其他色号我可能会过敏。当然性格合适最重要，我的择偶性别也没有卡得太死，如果你是公猫的话，我也可以委屈一下我自己。希望你和我一样都是丁克一族。最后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话，有意向的猫友欢迎评论私信联系我。再见。啊，这不是详情 APP 啊？你说这是 B 站？我去，发错网站了，还来得及删吗？